360 Smile 牙科診所位於蒙市中心 Garfield 同 Garfield 路口，由南加大牙科醫學士及聖蓋博牙醫學會會長 Tim Wong 醫生主理。大家好，我係 Dr. Tim Wong，南加州畢業嘅牙科醫生，歡迎大家嚟到360 Smile 360牙科，聯同多位名校畢業，為你提供專業牙科服務。診所醫生精通多種語言，服務貼心又全面，採用最新先進設備，專業項目包括深層洗牙、牙齒美白美容、隱形牙套、牙齒矯正、種牙、假牙等多項牙科治療服務。診所接受各大保險，包括 Scan、PPO、HMO、紅藍卡、白卡。歡迎嚟到360牙科，我哋營業時間係星期一至星期四下午4點至8點，星期六日早上9點至下午3點。我哋識講廣東話、國語、台山話、台語、英文、日文、韓文、Tagalog同 Spanish 等等。預約電話6262802113。360 Smile 牙科，笑容由整潔牙齒開始。